牛蛙骨这玩意就得卤着吃或者酱着吃，你知道不？我知道。哎呀，咯噔咯噔的，是不是？嗯，快点走吧。红烧好吃了，哥。你那天我做的红烧炖土豆，卤酱面糊糊也好吃。一口肉一口蒜，这个咸劲也不坏。嗯，哎呀，这一口，这感觉太好，太香了。嗯。大东西，完我是真得意这玩意儿。我吃完有劲儿、哎。我是真得意这玩意儿。再来点辣椒酱吗？还有点液。咯噔咯噔的。这小嘴儿，大脑瓜，我大脑瓜都配不上，跟你都不匹配。筋筋道道，滋味都有啊，是不是？香香就是要吃，瞅我。哦，吃东西逃不开眼不睁，瞅着媳妇儿，哇，着急吃还没等凉，哎呀，哎上树。想想，真香！我把缺骨吃的，嘎嘣脆。